接下来我们完成第一点五节，创建 Oracle 用户和相关的目录，主要包括创建1.5的创建组和用户，还有验证 nobody 不存在，创建 Oracle Base Directory 基本目录。还有client相关的脚本等用户脚本。接下来我们进行一步一步的实战操作。现在进行的是1.5.1节，创建组和 Oracle 用户，创建 DBA 组、OPER 组，查看一下 Oracle 用户。给 Oracle 用户增加密码，密码为 Oracle。现在进行1.5.2验证 nobody 用户不存在，存在 nobody 用户存在，这是一定要存在的。不然的话，需要我们手动添加。OK，nobody 用户是存在的。下进1.5.3节，创建 Oracle 的基本目录。1.5.3 create Oracle Base Directory。现在接下来1.5.4，创建 datafile 的目录，为 datafile 数据文件创建相关的目录。创建 Flash Recovery L 的相关的目录。接下来进行1.5.5，创建为 Oracle 用户创建相关的脚本。直接复制粘贴过去，从文档当中。
现在我们就完成了。1.5节。